邱医师要跟大家讲，不要太紧张了哦。为什么？冬天啊，本来就是各种细菌、病毒容易繁殖复制的时节哦。加上冬天有一个特征，就是大家都不喜欢在户外，喜欢躲在室内，比较温暖。那么呢，门窗紧闭，空气不流通，所以只要其中有一个人生病有咳嗽、打喷嚏，病毒细菌在飞沫当中喷出去之后呢，只要吸入这个病毒或细菌的量达到一定的程度呢，你就会怎么样？就会受到感染哦。所以这次中国呼吸道病例激增他们统计主要有6大病菌，一个就是大家每到秋冬会遇到的流感病毒，还有就是以前新冠肺炎的病毒有一个叫 XBB 这一个变种，再加上本来呼吸道感染常见的病毒，例如腺病毒、鼻病毒、呼吸道融合病毒，还有很多的冠状病毒，再加上最近一个大家好像没听过的叫梅浆菌的感染